你不是自信，很多事情我想不起来了，并不代表他没有发生过，而且我只是暂时想不起来。哎，走啊，走，早啊，马总，我说你们两个是谈恋爱的还是跑步呢？要动起来，运动带动大脑，说不定你跑起来啊，就能想起你忘记的事情了。走。我说他怎么永远那么精力旺盛呢？看来运动真的可以让人年轻态啊。你们是同事又是同龄人，不想输给他吧？ 我们现在已经落后了，不追吗？他跑他的，我跑我的。哎，咱们刚才一块跑。哎呀！哦，摔到哪儿了？啊！对不起，对不起啊！都怨我，都怨我！我这就打电话给小区保安，让他们把代步车开过来。喂。 小区保安吗？我是袁梅花，根据我的手机定位，把代步车开过来，我们这有人受伤了。啊，我在这等你们。伤到哪儿了吗？啊，给你揉一下。没事了，扶我起来就好了。好，慢一点啊。 今天的会议呢有两个议题，一是股权结构发生了改变，我们要重新选举董事长；二是我们要就收购的机会表达一下我们各自的看法。下面进行第一项。马超先生是绿色世纪目前最大的董事，同意马超先生担任公司董事长的，请举手。 对不起，各位董事长，我打断一下。我认为完全没有这个必要。我的意思是说，我会继续担任绿色世纪董事一职，我赞同袁梅花女士继续担任董事长。 大家听我说，我到这里来，本身就是由贵公司请我过来帮助公司完成收购事情的，所以，我只负责监督收购的工作。另外，据我了解，绿色世纪是由袁梅花女士和在座的各位董事一起创办的，所以，我没有理由确占纠巢。另外，公司在袁梅花女士的带领下正在良性发展，没有违背收购之前任何的资格审查条款，所以我认为。 没有更换董事长的必要。再一个，我个人也很拒绝出任董事长。我愿意接受袁梅花女士的领导。啊，还有一个小小的请求，我希望能够协助程有信先生完成收购之前的所有准备工作。谢谢大家，我想可以进入下一个议题了。 进。